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这礼拜咱要来介绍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呢，是翁立友先生的歌曲《眼中泪》。来，我们来看歌谱，这是作词作曲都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。降 A 调，一个小节有4拍，4分音符当做1拍，这是个4拍子的歌曲。速度呢，1分钟62拍啊。我们来看第一个音，降 A 调在哪里呢？哆哆西拉，1 2 3，啦啦啦啦啦，来1 2 3。啦啦嗦嗦咪咪哆西啦2 3。啦啦嗦嗦咪咪哆西啦2 3，你若会揽着故乡片，你若会揽着故乡片2 3，啦嗦啦啦嗦瑞哆哆。哆啦嗦2 3，啦嗦瑞哆哆，哆啦嗦2 3，拢无影声好闺蜜，拢无影声好闺蜜2 3。好，接下来的这个心爱的呢，这一拍它有4个音，零、嗦、哆、瑞啊，这个而且第一拍呢这个零呢是要休息，对不对？嗦哆瑞咪，来再来一次来，嗦哆瑞咪咪瑞咪。咪嗦嗦哆西啦，这个呢，这个嗦哆瑞咪这3个音呢，嗦哆瑞跟这个呢，哇不是故意的这个咪一样的长，所以很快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一拍分成4下，它只占1/4、1/4、1/4，这个哇也是一样的快所以一样的短来。嗦哆瑞咪咪瑞咪咪嗦嗦哆西啦，唱词。心爱的莫伤悲，我不是故意。再一次来，心爱的莫伤悲，我不是故意。瑞哆啦哆，哆啦嗦咪瑞瑞哆。那拢是我的志气，这个那也是跟刚刚的这个哇跟刚刚的这个心爱的这个每一个1/4一样，很短瑞哆啦哆，哆啦嗦咪瑞瑞哆，我会记起，我会记起，有没有？前长后短，跟这个那一样这个也是，因为它是附点它休息的只有3/4拍，要唱的只有这1/4拍。讲话大声，迄拢是我的志气，搁一摆来。讲话大声，迄拢是我的志气。停。嗦嗦咪瑞瑞咪咪瑞咪哆啦嗦哆啦，利息这个2个合起来只有半拍。嗦嗦咪瑞瑞咪咪瑞咪哆啦嗦哆啦。你是掌上明珠，刷陪我东落水。搁一摆来，你是掌上明珠，刷陪我东落水。啦哆咪瑞哆瑞，哆哆啦咪瑞哆瑞2 3。啦哆咪瑞哆瑞，哆哆啦咪瑞哆瑞2 3。你将委屈的心收藏在枕头边2 3。你将委屈的心收藏在枕头边。来，我们来
看一下整首歌哈，从头呢，你那会揽着故乡片，后面是听起来就是对不对？拢无应声，好闺蜜，那个心爱的，心是个闭口音，揽也是哈，来卖相比，我毋是故意，后面又讲话大声啊，迄拢是我的志气。后面呢，因为有长长的这个尾音的地方呢，我有把这个尾音标出来，请大家务必呢，在拉长尾音的时候，要把这个尾音的韵母给它唱出来来，那我们唱到哪里了呢？你将委屈的心，你将委屈的心收藏在枕头边，2、3。手哆瑞咪咪咪，这个手哆瑞呢，跟前面的这个心爱也一样，这个一拍只有4个音，而且第一个音要休息把它手哆瑞咪咪咪咪咪瑞咪瑞哆嗦啦，2、3。别人若笑你痴，你讲辛苦你有甜，你讲，这个你讲只有半拍，前面的半拍休息。别人若笑你痴，你讲辛苦你有甜，2、3。瑞哆啦哆哆啦咪瑞哆啦瑞哆停。瑞哆啦哆哆啦咪瑞哆啦瑞哆停。我的不甘心痛已经袂醒，搁一摆来。我的不甘心痛已经袂醒，停。我们唱到这里呢，主歌就唱完了。你是我，接下去就副歌了。来，我们把主歌整个连起来，来，1、2、3。你若会揽着故乡片，注意尾音，拢无应声，好闺蜜，心爱的莫相比，我毋是故意，讲话大声，迄拢是我的志气。停！你是掌上明珠，煞陪我东落水。你将委屈的心收藏在枕头边，别人若笑你痴，你讲辛苦你有甜，2、3。我的不甘心痛已经袂醒。主歌唱到这里就结束，接下来我们看副歌，哆瑞嗦咪，嗦咪这里还有一拍所以嗦咪的这个咪有一拍又半拍，一拍半。哆瑞嗦咪，啦啦啦嗦啦嗦咪，瑞咪瑞哆。哆瑞嗦咪，啦啦啦嗦啦嗦咪，瑞咪瑞哆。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，搁一摆，一滴泪一滴泪这一拍呢，两头短，中间长，拉比较长。你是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，搁一摆，你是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。啦嗦啦哆哆啦啦嗦嗦嗦咪瑞，嗦嗦咪跟这个嗦啦嗦这个一滴一滴跟这个加矮一样，两头短，中间长，中间嗦比较长，嗦嗦咪瑞，嗦嗦咪瑞，啦嗦啦哆哆啦啦嗦嗦嗦咪瑞。滴落心肝才知，我有这爱你。搁一摆来，
除了心肝才知，我有这爱你。咪瑞哆瑞咪，我们刚刚唱的呢，都是4个音，可是第一个音休息，这里麦里归咪瑞哆瑞4个都在啊，来咪瑞哆瑞咪。拉嗦啦嗦嗦咪，咪瑞哆瑞咪，拉嗦啦嗦嗦咪，莫离开，我袂当无你，莫离开，我袂当无你。那哆瑞瑞瑞咪瑞瑞咪瑞瑞哆，那哆瑞瑞瑞咪瑞瑞咪瑞瑞哆哆，那哆瑞瑞瑞咪瑞瑞咪瑞瑞哆哆。袂当互你的付出，但无消息，消息，消息，这个后面还有一个哆，袂当互你的付出，但无消息。好，来副歌唱完了，我们把副歌整个连起来。你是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，除了心肝才知，我有这爱你。莫离开，我袂当无你，袂当互你的付出，但无消息。接下来呢，间奏8小节之后，1、2、3，你若会，你若会跟前面不是一样吗？对啦，没错，这里画了一个反复记号的终点，有没有啊？那个起点在哪里？就是最前面哈。你若会，所以第1遍呢，我们已经唱完了。第2遍从你若会开始唱，唱到这里单模，接下来24小节，它是高帽子1跟3。再来是高帽子1，高帽子1，高帽子2在哪里 ？Where is 来高帽子在27小节，所以我们唱第2遍，袂当互你的付出，但无来请调27，消息2、3，接下去停。你是我，就要再来哈。我们看到这里写全曲演唱2遍半，还有半遍在哪里？就是副歌啦。你是这里我，这接20小节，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，继续一直唱，袂当互你的付出，但无消息，再唱24小节。这里有没有高帽子3？有没有哈？所以24小节唱到24小节就结束了，就这个给大家介绍的哈。那刚才呢，第1遍我们唱完了，我们接着来连起来唱后面的第2遍跟后面的半遍，来，从头来，1、2、3。你若会揽着故乡片，2、3，拢无影声好闺蜜，2、3，心爱的莫伤悲，我毋是故意。讲话大声，迄拢是我的志气。停，你是我，对不起，来，你是这，你是掌上明珠，雪陪我当落水。你将委屈的心收藏在枕头边，2、3，别人若笑你痴，你讲辛苦你休甜，2、3，我的心痛不甘已经袂醒
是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。滴落心肝才知，我有这爱你，莫离开，我袂当无你，袂当予你的付出等无消息。停停停！你是我眼中的一滴泪，一滴泪，滴落心肝才知，我有这爱你，莫离开，我袂当无你，袂当予你的付出等无消息。停哦，到这边呢，2遍半就唱完了啊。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给大家的《眼中泪》哈，这个翁立友先生演唱的《眼中泪》啊。如果您喜欢岳云介绍给大家的好听的歌曲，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按赞。订阅啊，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啊，分享给所有呢爱好唱歌的好朋友。好，这周的歌曲，眼中泪都给大家介绍大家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